when I'm ready. Ready, ready, ready.
是的，一个一点点拉伸油，可能一小时，一些菜也别太费油，像个馍，这边有点，起码呢是相对来轻松的，所以说相对不是那么难吃。因为你不对这方面很，你已经理解，理解到他为什么要吃这个老母的那个，然后吃了就是，我是当时也在吃它这三。